感冒咳嗽吐痰带血的原因。刘蕊，西安市第4医院呼吸科副主任医师。这个首先的一个前提啊，是感冒咳嗽。感冒咳嗽引起的呢，因为我们都知道冬天容易感冒咳嗽嘛，冬天天气会比较干燥，而那个小血管呢也会相对脆弱。当你在干燥的气候下又使劲的咳嗽，有大力的震动，那可能会引起这个局部的毛细血管破裂，那么会出现一些血丝。这样的痰中带血通常量都是很少的，我们叫做痰中带血丝。如果是出现大量的咳血的话，一般不会是感冒咳嗽引起的。那么还需要注意的就是，如果是其他的疾病引起的痰中带血，尤其是你的年龄在45岁以上，可能平常还会有吸烟史，你这个时候引起的痰中带血，不要想当然的认为是感冒咳嗽，一定要到医院来查，因为这已经进入到一个疾病的高发期了，就是恶性疾病的高发期，我们要引起重视。专家提示：一、冬天容易感冒咳嗽，大力的震动可能会引起局部毛细血管破裂，出现血丝。二、如果出现大量的咳血，一般不会是感冒咳嗽引起的。三、45岁以上，平常还会有吸烟史，痰中带血一定要到医院查。